开张开张！看一下先。哦，鲶鱼，哇，这么大！鲶鱼黑鲶啊，4、5斤。钓鱼，3更半夜也要钓鱼，睡觉是没有前途的。这个风景很漂亮啊。船头舞跳起来哈、兄弟们看一下我们现在在干嘛？我们成功的搁浅在了浅滩上，这么大个船搁浅在浅滩上。天没亮就开出来。朋友们好啊，我们今天跟小黑跑到福州这边来钓鱼。那我们是摸着黑开出来的，然后对这边航道不是很熟，于是乎我们就在这边先欣赏一下日出啊。这么精彩的日出，来来来，点盏走起，很漂亮。OK， 水涨起来了，慢慢走来。来了来了，到钓点了，哇，这边风车比莆田多很多啊，而且又大，跟惠州那边风车一样。先到一个桩，先试一下。小黑，起床了？起床了，到了，起床了。先绑一下风车。我叫你放长，再放长。绳子稍微放长一点，浪大，绳子要稍微放长一点。不然我拉不住啊。一哥上，前面留给你。来，我们2个直接在后面，东西也比较方便。来了，开始打窝了。这么快就打窝了？这大哥是过来体验打窝的，怎么劝都不听的，拉都拉不住。这样的话我也要打窝。你也要打窝？现代的打窝很正常啊。我都想打窝了。来，装备先搞一下。怎么几个人都不说话了？个个都跑去休息了，都晕船了。现在水流比较大，就先下一把竿。我们今天用的钓组，一个半月天平，一个8字环直线，可以双钩的啊。然后饵料的话用这个沙蚕。OK， 先搞一竿来试一下。小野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要打我了哈！好，中鱼啊！第一条，峰哥中鱼了，第1条啊！这么大吗？这把是倒钓的，倒钓的，拿抄网鲶鱼，拿抄网，把抄网拿出来。不用拿抄啊，我线很粗啊。嘿呀！中鱼了。来给一个镜头，不要再蹲了。小黑啊，这中鱼了！你得种些黄瓜，我看起得来吗？等一会儿他等一会儿真拉个黄瓜上来。哇，这么浑，水这么浑，上来的鱼都是很大，而且都是很精。急流啊，这是急流啊！我操！水深啊，这边这个角度不对啊。这边水深啊，这边水40来米啊。要不要站到他那个位置是最好给你拍的。没事，先把鱼搞上来。镜头不对呀，关键是。大家想要看的是鱼。哇呀，大弯弓啊，这个。铁板竿啊。你不会挂铁板吧？没有。这么大吗？你知道我挂几个千坠？500。3个千坠。没有3个千坠钓不到它。抄网嘞？这个这么大不要牵，不要那个吗？应该不用。哎呀，水太深了，这个40多米的水深，完全的大弯弓啊！手摇。大家说平时说垫脚没灵魂，今天有灵魂，大大的灵魂来了。开张。看一下先。鲶鱼。哇，这么大！鲶鱼黑鲶啊，4、5斤的。这个不止4、5斤啊。差不多也就4、5斤的。直接飞吗？哇，哎呀！上来了，这个有点大。牛逼。这个应该差不多4、5斤。下来。行。屏幕装不下啊。装不下，屏幕太近了，屏幕装不下。看一下我怎么挂几条，轻松不要钱的一样。哎，这个玩意儿随便造。挂个5、6条，你看这个钱太夸张了，一个300克的，2个
2个250的800个，没有那太夸张了这个我这个是倒吊，我必须把它定住。对，把它定住。这个叫什么命鱼是吧？命鱼。哎，鱼才是关键。继续下杆，峰哥，继续。你看啊，我他妈，你看，再抛一点点。不用抛，直接让它流下去啊。要，因为它那个会卷啊，会卷。你不稍微抛一点，它会卷。嗯。OK， 马上又要来了啊！等着。哎呀，这都下午了呀，早上钓一条，水流很大。都不动。沉船第2条，也就是目标鱼，蛏子。哇，这个个头好大哦，有2两啊。水深啊，一下子就把这个会给它干出来了。小的也是鱼嘛，不能嫌弃啊！这再小也是肉啊！跟刚才那条差不多。哦。现在用的几百克的钱250啊！来，来，第3条，金黄的，有点小，可以了。哎，不过比刚才那条大哦。哎，这有4两啊！给你们看个能笑死人的，然后我钓了个什么东西上来，螃蟹的脚，然后我朋友钓了个紫色的海星上来，这个底钓就是什么鬼都能钓得上来。峰哥今天开始狂拔的节奏了，嘎嘎浪，全程就你最多啊！好深啊！哎呦，来了，一条比一条大哦，一条比一条大，这条应该7、8两，差不多，可以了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哎，大号啊！不大，跟刚才那条差不多吧。哎呦，可以，这条有一条比一一斤了条大，这条1斤多。我这边上来的全是蛏子，没有别的哦，很爽。不错。现在价格很高啊，收购价差不多，今天是15收购价应该在150、6，然后明天尾压的话更贵。这一条100多块钱。运气来了，挡都挡不住啊！又来一条，又来了，漂亮！哎，怎么开始变颜色了？开始白掉了。现在水色也比较清一点。啊，小黑受不了，晕船了。来了！哎呀，小卡拉米，这么小。这边跟莆田的区别就是深，然后呱呱叫没有什么杂鱼，上来就是要么鲶鱼，要么蛏子，这个就很爽了。哎，又来一条。这个就挺黄的。哎，拉快一点，它就一动不动。虫子挂多一点，我带了3斤果来。不要心疼虫子，就怕没鱼。开始狂抓了。肯定还在，100%还在。怎么样？在吧？不在。在。肯定在。这种口不会跑的。
哎呦，这把也有吃。这个也来了，好了。哎，嘎嘎乱咬，让它吃10个，不要急。管都不用管它，对呀、不用管它。没分量。在这种钓场钓，尽量用那种30号的船竿，然后轮子一定要大，要不然摇起来累得半死。来了，这么小，小卡拉米了。小卡拉米。嗯，开湖了呀，挺好的呀。成功破龟。黄口哦，现在。还口。这个很考验臂力呀、拉一条鱼要扯半天，40多米深。以后有再来得带垫脚来。哎呀，小的，可以。天渐渐黑了啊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收获啊。只要有下竿就有鱼啊。这边一堆是我个人的，应该是9条还是10条。这边是他们啊，有下竿就有鱼。那此次我游钓福州这边的行程是2天1夜哈，那等于说这是上半场。大家也都知道，钓村子的话，夜钓它是更多更大啊。早上没钓到鱼，而且浪很大。那小 A 现在还晕船的了，还晕的了，所以呢，他好好休息。晚上我们准备干鱼要大，准备干鱼要炸啊。那也希望大家继续看我们的视频，下个视频更精彩啊，拜拜。